太人动物园，曾经做过的工作。debut。张宇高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工地。要不抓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睡觉了，给到这个地了，还靠背。你的朋友像什么？狗。猪。第一排。麦克风。摆的。你别笑鸡巴，我前学期那2个嘞。我保养这区块不是大题。孤岛。死歌。大灯。不能好啊。你头有钱吗？我唔知讲，就头诶。得啊，天不弄。同志。